我你有病啊！整的还挺甜蜜。你们继续。你把密码也告诉他了？没有啊，难道门没关？喂，池长，我在小帅家睡。你在家放心陪家人。好。你们继续啊。你在这儿，我怎么继续啊？也对。这毯子不错啊，我睡次卧。大卫，那是程宇给我买的。哎，没事，我再给你买一条，这条就当给狗买的。哎，我要看这个，我要看这个。哎呀，这个有什么好看的？你看这个。别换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嘛。不老实是不是？换回来。不换。今天，哎呦，等了1周了，快换回来，换回来，就看这个。好，还是小帅最好。那谢谢。小帅，我回去了。别啊，是我们打扰到你了吗？没有，我睡不着，是因为认床。你别胡扯了，大卫。之前在诊所待那么久，也没见你认床啊。之前不认，现在认。我走了。今天晚上到明天，博士将会有强降雨。我靠，衣服是不是没收？我都忘了。现在家里有烘干机了，根本不需要收衣服。妈妈知道一定很开心吧？爸爸，我要这个高的。好嘞。够不到。再高点。再高点。你要玩到什么时候啊？这些年你谈了一个又一个，你还记得清楚你祸害了多少人吗？
官网清零，从今以后就只有无所谓一个人。哎呀，你是谈恋爱谈昏头了吧？这种胡话也说得出口？我没有说胡话，爸，我说到做到。那你倒是说说看，你们两个将来想怎么样？当别人在背后指指点点的时候，你们怎么办？等你们上了年纪，膝下无子，那个时候又怎么办？我为什么要去在乎别人的感受呢，爸？你说孩子的问题，我和他趁着年轻多赚点钱，等老了以后找人伺候，可能过得更开心呢。比如说您有我这样的儿子，不更闹心吗？你就是跟我对着干。爸，我没有要跟你对着干的意思啊。是，我之前不懂事，任意妄为。但现在我和无所谓在为未来一起努力啊！我俩开公司就是最好的证明。爸，请您相信我这一次。你俩那个小公司根本就成不了气候，还想当成养老保险，简直是不知道天高地厚。你知道吗？我今天过来，是无所谓让我多陪陪你。但我发现，你并不需要。谁？害怕了？谁害怕？行。我好怕，怕你走了就不回来了。妹妹，放心，我不回来了吗？回来就好。睡着了？啊，你回来了？我给你带了一个礼物。礼物？什么礼物？哇，好可爱！哪来的？ Don't touch me！ 哇 ，I love you so much。What can I do？ Knock it off！ 啥意思啊？听说你来这一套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走，我给你变个魔术好不好？从来没见过吧？来看，喜欢哪个呀？那个小鹿。好，来给你。那好。
还有哪个呀？那个小葫芦。好，给你。你还挺兜兜想要贪的嘛。哪个，我都给你。谁让你这么可爱呢？兜兜，尝尝甜不甜？甜吧？甜。真可爱。嘿嘿。豆豆，跟妈妈回家好不好？我要跟舅妈玩。舅妈？豆豆，跟妈妈回家。下次舅舅和舅妈去看你的时候，给你带好多好多糖人，好不好？让你一次性吃个够。好。乖乖回家吧。走，跟妈妈回家。来，下次见，豆豆，拜拜。怎么感什么觉下雨了？你等一下，来，有人举报驰骋公司涉嫌偷税，他刚刚被带走了，需要配合调查。啊，这中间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啊？驰骋怎么会做这种事呢？证据呢？妈，您先别急，麻烦您再问问详细情况好吗？我就说他开公司不靠谱，那个臭小子能干成什么事儿？还有那个无所谓，成天抠抠搜搜的，肯定是他做假账偷税，连累了我儿子。哼！又眼皮一跳，跳财吧。喂，大卫，跟你说个事儿。驰骋被抓去警察局了。什么？你也别太担心了，目前只是配合调查，说不定最后什么事都没有呢。是吧？人都被带走，这样没什么事儿。不行，我现在去公司看看。你看看这个，这个没问题。这个也没问题啊。都在这儿了，没问题啊。你再翻一遍这个，看下一个。这些也没问题。我再查一下。把这个拿过去。我听程宇说，这次无所谓，为了替咱儿子打点关系，把父母留下的老房子都卖了。那又怎么样？他就靠着驰骋呢。等驰骋出来，他那边公司缓过来，多少房子买不到啊？你这话说的倒轻松，房子能买得到，念想能买得到吗？去文化广场。去那儿干什么呀？去了就知道了。小朋友要什么？我要这个。好嘞，给你。快谢谢哥哥。谢谢。不用谢。给你钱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生意不错啊。走啊。我去。你呢？你今天怎么样？今天还行。小吴。哎，阿姨，您怎么来了？阿姨上次说的话有点重，你别往心里去。你有什么困难跟阿姨说，我给你钱，你别在这儿摆摊了。不用，阿姨，我这也是来体验体验生活。我天天在办公室里坐着也压抑。哎，阿姨，您着急走吗？不着急的话，我给您吹个糖人。好啊，好嘞。来，我们开始制作。来，阿姨，
真好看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属兔？池城告诉我的。你有心了。什么破玩意儿？破玩意儿，你给我吹一个试试。哼！我看这回咱们是拦也拦不住喽。都怪你！你说你让家里的律师和公司财务帮衬一下，这会儿说不定池骋就能出来了，你还偏不管。这下好了，弄得咱们欠人家人情。欠什么欠？池骋还不是因为他进去的，他这么做是应该的。再说了，我哪想得到这么抠抠搜搜的玩意儿，这次这么大发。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哎，你干嘛？切，你个死老头子，这要不要脸呢？哼，还挺甜。你都吃过了，能不甜吗？你尝尝。来，谢谢哥哥。不用谢。我刚才跟律师去见过他了。他说什么了？不是恨，是舍不得。明天就出审理结果了，程宇说咱们一块儿过去。我就不去了吧。明天我还要出摊。你怎么能不去呢？池骋要是出来了，第一眼想见到的肯定是你啊！万一他出不来呢？求你们替我去吧。那种场合，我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面对池骋的父母。干爹，干妈，这个呢是我跟池骋的好朋友小帅。叔叔阿姨，你们放心吧，池骋一定会没事的。我根本就不担心，就该让这混小子多吃点苦头。不担心，不担心，你回家待着去。走走走，去。哎，没事了，干嘛？老板，来个糖人，自己拿。你可以走了。哎，池骋，池骋，池骋！哎，你别跟儿子说难听的话啊，他都受那么多罪了。兄弟，胖了。那你还瘦了你？怎么样？没事了，自首了。那就好。儿子，妈，没事了。放心。
薇薇呢？哦，这个点儿他应该还在卖糖人呢，我现在通知他。爸，车钥匙给我吧。 那人自首了。哦。哎，这干爹干妈，叔叔阿姨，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们先走了。我们先走了。哎，Yes！ 吓死人了，你有病！来，每个人都有，不要抢，不要抢，每个人都有。来，一个一个拿。哎，怎么还少2个？哎，江小帅，你干嘛？郭成宇，你也不管管江小帅？管管啊！来，你们这对奸夫淫妇狗男男，趁着驰骋不再欺负我！哎，停，别死了！哎呀，别过来！你们俩怎么也来了？走。 救命啊！救命！别往我脸上来人！救命啊！站起来啊！让开！下来找你！你知道吗？你来之前，那4个人把我欺负成什么样？那大水枪子往我头上喷，往我嘴里灌，我到现在晚饭我还吃不下。还好你来了，把他们打了个落花流。谢谢。你为什么要说谢谢啊？咱俩什么关系？你要说谢谢啊？亲兄弟还明算账呢。咱俩是亲兄弟吗？咱俩是2口子啊，2口子你还明算账？你要干嘛呀？你快知道咱俩是2口子。
叫声老公听听。叫啊，叫啊！滚！叫啊！滚啊！别动！我现在困，我要睡觉。睡吧。吴清哥，你不要乱来啊！不只有落日和远海。躺好啊。如果今天过后不会再重来，无畏昼夜更开。睡吧。我还想对你说，不只有星辰大卫，吃饭了。感日出西落，进我眼中的你。treat 着啊。吃饭了。地球最后的夜晚，我只想对你告白，用一颗真心度过末日阶段。我看看他还活着没？也许没有遗憾。哟，还活着呢。地球最后的夜晚，当生命将成了尘埃，还没醒？唉，是啊。那驰骋他也不能不吃饭啊，每次做的东西都放冰箱，冰箱都快塞满了。那也得让他放开大卫啊！哎，抱着大卫一天一夜了，也不肯出来，太肉麻了。不行，我直接给他们送去。这份你吃着啊。你可真是个……嘘，别。他是谁啊？他是祖宗，记得吃啊。你等着。哟，终于舍得醒了。来尝尝程宇做的。哇塞，程宇也太会做了吧！我的幸福生活呀来了。你们的幸福要结束了啊！喂，程宇，啊，人醒了，不用再来做饭了。行，总算给我省事了。果冻，出来看看。没事儿，薇薇，我带你去吃米其林。哎，等一下啊，我马上过来。哎，小帅，我这儿有点事儿，你晚上点个外卖自己吃吧。啊。哎呀，能不能加维氏一份？求求了。哼，加不加呢？听你的。罢了，差掉了，我有变形金刚。叔叔阿姨，来了。飞机啊，豆豆开撞啦！豆豆，舅妈想不想我呀？想想玩具还是想我呀？想舅妈。舅妈没白疼你啊，嘿嘿。这飞机，我小时候不是玩坏了吗？这是兜兜要拿出来玩的。明明就是老爷要拿出来的。老爷骗人。来，豆豆。
那你们玩吧。我来陪你玩，想玩什么呀？豆豆，来，大舅给你准备的新装备，想要哪个？过去。你把他抱过来干嘛？睡觉啊。那请问为什么要跟我们一起睡呢？啊，人家一个小孩子又是一个人在别人家里头，他一个人睡觉会害怕的。你把他放旁边去，别放到中间。为什么不能放中间啊？我抱你睡觉压到他怎么办？那你为什么要抱我啊？不是每天都抱着你睡觉吗？哦，那你今天不用抱了，我有他了。小脸都软和。无所谓，我吃醋了。然后呢？行，明天就算我姐不来接，我也要把她送回去。豆豆，睡觉。无所谓。睡觉。睡觉。姐，哎，回来了。来，豆豆，妈妈，我先回去了，姐。不在家里吃饭了？改天吧，等会儿还有个事情要处理。行，那你路上慢点。走了啊，豆豆。拜拜，舅舅。拜拜，走了，姐。拜拜。豆豆，这2天玩的怎么样？好。哎，你这是要把我带哪去啊？你最近在搞什么啊？3天2头往外跑。你不会要把我卖了吧？谁要你啊？我把你扔大街上都没有人要。走。慢点。看不到。我有那么不值钱吗？是赔钱。你这是带我来哪儿了？来，准备好了啊。门前一口烟呐，水儿满了。